Hello，大家好，我是艳红。然后我好像是第一次以这种聊天的这种方式来跟大家沟通。因为妈妈一直以来都在默默的为我付出，然后做衣服，所以她一直都非常的辛苦。今天呢，我也特别的想跟大家介绍一下，然后我们从1年前，然后到现在为止，我妈妈给我做的一些衣服。是我妈妈以前是一个老裁缝，因为她年轻的时候做衣服做的非常的多，所以就是经常熬夜呀什么的，做这行非常的辛苦，所以到后来就没有再做了。自从我开始拍视频了以后，然后我妈妈才继续的为我去做衣服。其实我也是在1年前，就是18年的时候才开始接触古风造型的，所以有很多关于历史啊文化方面的知识需要去学习，然后还有关于妆造方面的知识需要去学习。就是今天呢要给大家介绍的衣服其实还是蛮有意义的。可能就是我们刚开始学的时候，就是有些形制方面不是太正确，但是我觉得妈妈辛辛苦苦的一针一线的去做出来，我觉得是一个非常辛苦的事情。所以我今天还是想要把妈妈给我做的衣服，然后一件一件的展示出来。从这些衣服的展示，从我们开始做第一件到后面我们可以做一套这样的衣服的展示，我觉得也能够见证我们慢慢进步的一个过程。所以我们先来看一下我们的第一件衣服吧。妈妈为我做的第一件呢，就是这样一件改良式的一件绣和服。然后当时因为裙子部分是比较就是布料不够，所以当时我们没有做裙子。然后后面我们又做了一个马面裙，但是其实这个马面裙是明朝的，我们这样将就的来看一下它这个整套的一个效果。然后它上面呢是有一个那个云肩，因为当时我们做这个衣服的时候是按照图片，然后妈妈是看着图片来打版的，所以当时做第一件并不知道就是我们基本的形制是怎样的，所以这一件的话就相当于是我们的一个摸索出来的一件。然后当时拍了照片以后非常的好看，照片也是我们自己拍的，然后我们自己修的图。虽然说现在看来修的不是很好，但是觉得还是蛮有意义的。这个衣服的话，当时拍的是那套就是仿点，就是丙烯颜料仿烧蓝的那套头饰，然后盘的是一个绣和的一个中式婚礼的一个盘发。最蓝的部分应该是算是这个云肩的部分吧。现在应该就是网上有卖的这个云肩了，但是因为这个是自己做的，所以还是觉得蛮珍惜的。然后我要给大家介绍的第二件呢，就是这一件披风啊。这件披风的话，它的这个毛质大家可以看到就是非常的厚实。这个布料的话是我们去那个市场里面现场去选，所以会比网上买的会更好一点。这个帽子有非常大，有这么大个帽子，就是因为当时我想要一个有很大帽子的，然后有很多绒毛的一件披风。这个呢我们买不到，所以呢我们就自己来做了一个。这件我们当时拍了有2期吧，一期就是教大家怎么做那个斗篷，然后还有一期就是我们的九尾狐。第3件想给大家分享的也是一个披风，肩膀的部分弄成鸵鸟毛，但是我没有想到的就是这个鸵鸟毛很贵，然后我们当时就是光是这么一点点鸵鸟毛都已经花了几百块钱了，所以我们后面的时候就只做了手臂的部分，然后本来是打算就是这个部分全部都弄鸵鸟毛了。这个鸵鸟毛它也必须要一层一层这样覆盖上去，然后它才可以就是保持那种比较蓬松，然后比较密实的那种状态。这一期的话就是我们的福珠后面就是用的这个披风，就是戴出来会非常的仙气。接下来给大家介绍的这一件呢，也是我们比较早期做的一件衣服。然后这个衣服呢是当时去看那个香蜜沉沉烬如霜天界的那一套妆容，真的是非常的好看，所以我就打算做一个那个头冠。然后我们没有衣服，就去找了一张他们拍的那个剧照，然后我跟我妈妈说了以后，然后她照着做的。
这套呢就是和刚刚那个紧密的那件服装是配套的，这个是润玉的那一套。这个外面的这个褂子的话也是我妈妈帮我做的，然后她做的那个效果的话就没有那么硬，它会比较的软，所以它就是两边的话它是这样搭下来的。我们现在看的话，其实这个不算是非常精美，但是呢，我们当时做出来的时候，因为这些都是我们早期做的衣服，当时做出来的时候还是觉得非常开心的，然后就觉得哇天哪，做的太好看了。就是到了后面以后，我们就对服装还有头饰的就是那种感觉要求的话会越来越高了，所以我们到了后面，大家也可以看到我们的进步，就是我们真的是从零基础一步一步走到现在的。其实这件衣服是我们仿做那个《延禧攻略》里面的一个衣服。大家都知道，我刚开始学习古装的时候，其实是跟电视剧里面去学的。这个衣服呢，因为我们自己买的话，其实是真的是很难买到，所以的话，妈妈又为我做了一套这样子的衣服。我们再去买布料的时候，就发现不一定能买到适合的布料，所以很多，比如说这些花纹啊，这些的话，有的时候就是妈妈通过我们的拼接，然后拼接而成。比如说这个部分的花纹的话，我们就是妈妈都会做一个类似于这种拼接，所以这个是非常难的，而且这样子做的话，它就比较消耗布料。这款布料我们也买的比较贵，然后这款它其实是一个3件套。这套衣服的话，就是搭配的就是我们做的这个《如懿传》的垫子。接下来呢，给大家分享的就是这个。当时我们用作《簪花仕女图》的一个外套，外面的这个大衫呢，它会有一点轻盈的感觉，是因为我们做了2层，我们用了一层白色的这种有纹路的纱，用一层这个肉色的纱，这样子把它给重合起来穿，然后就会有这种效果。《簪花仕女图》其实还有一件衣服，就是这个比较厚一点的这个纱状的一个大衫。那么接下来呢，给大家介绍的这一套衣服呢，也是我妈妈做的。然后这件衣服做的比较早，其实是去年的年末做的一件衣服。然后那个时候呢，我们就想尝试做一件明朝的服装，当时就找了一张照片，然后给我妈妈，然后她自己根据那个照片来打的一个版。但是在我们制作的时候，有一个地方就是比较误解，就是这个领子，因为当时我只是给了妈妈一张照片，然后他就误认为就是说我们里面的这个衣服和外面的衣服，因为可能是颜色比较接近，他就误认为里面这个衣服和外面这个衣服是一起的，所以这个领子它就做成了一个类似于这样的假领，就相当于是这个衣服它这个地方是一个假领，然后其实它真正的是一个圆领衣，里面还穿了一件，所以呢这个地方呢，就我们当时就做的可能有一点错误的地方。但是这件衣服穿上身呢也是非常好看。接下来的这一件衣服呢，也是去年做的一件衣服，一个改良式的一件衣服。这件衣服就是做的超级的可爱，它是通过我们那个明制的那个版型改良而成的。它的那个袖子有一点点就是圆圆的感觉，然后上面呢加了一个这种毛茸茸的领子。它这个领子是可以拆卸的，就是可以取下来。领子上的话加的是一些蕾丝的设计，包括这个前面的话加的是蕾丝的一个设计。然后这个衣服下面的话就可以搭配一个粉色的一个马面裙。好了，终于来到今天的重中之重了，就是我们这次去湖南卫视，然后参加巧手神探这个节目里面的明朝的嫡冠搭配的这一身衣服。然后非常的遗憾，就是可能是因为时长的原因，然后我们这套衣服没有展示，没有关系，我们今天在这里就是着重给大家展示一下。然后我们这套衣服呢有4个部分所组成，然后最里面的这一件有一件白色的，就是最里面穿的一件衣服，然后外面呢有一个大红袍，还有就是一个这个霞帔，然后下面呢是有一条绿色的马面裙，还做了一条相衬的这个革带，这个革带是用蓝色的皮革来做的。还有这个霞帔坠呢是根据那个赵秉忠的母亲这一幅图来进行还原的，所以它下面
有很多条这个霞帔坠，然后我们也根据它的那个图片里面的来做了有大概10条的样子这个霞帔坠，所以整套的话就是非常的富丽堂皇。因为我们做这套衣服的时间非常的紧，可能只有5天的时间，所以我妈妈在做这个最后一天也是跟我一样熬了一个整通宵的，包括这个从选这个布料，然后还有我们制作的话，然后这个花纹的话，我们都是尽量按照那个图片来进行制作的。所以这一套衣服能够在这么短的时间里面能够呈现给大家，真的是非常非常的不容易。就是当时我们做的时候，因为可能就是时间比较的紧，来不及给模特上身试，所以我们这个霞帔的这个地方稍微做的宽了一点点，在展示的时候可能没有注意到。然后后面呢，我们也对这个霞帔的这个宽度呢进行了缩窄，所以大家现在看到的是我们改过之后的一个状态，就是它的那个宽度已经比较的合适了，就是我们展示的时候可能它会稍微的宽一点，然后这个的话请大家就是不要介意。通过这期的那个衣服的分享呢，我觉得也让大家就是从我们刚刚展示的衣服到现在展示的衣服，然后看到了我们慢慢成长的一个过程，然后我们也是刚刚从那个入圈时候的小白到现在慢慢的知道了很多很多关于汉服的文化的知识，也非常的开心能够看到这样的进步。那么我们以后也会更加的努力，关于到我们复古的这些造型还有服装来说的话，我们都会去尽量的查阅一些资料，去给大家做一些更还原更传统更符合历史的一些东西。接下来呢，就来看一下这段衣服的展示吧。今天呢是一个非常特别的日子，然后今天是母亲节，在这里呢，我祝我的2位妈妈母亲节快乐。我也非常的感谢我的婆婆，在这1年多的时间里面默默的支持我、关心我，非常的感谢你们，祝你们母亲节快乐哟。